进入的是接下来这一轮的较量，接下来需要派出攻擂选手的是我们的李勇导师，没有什么挑的哈，您要派出的是野凤龙。现在背负的压力挺大的，因为我之前那些队友给我好多加油的短信、祝福的短信，替他报仇的也有，现在有很多大家伙都在关注着医生和患者之间很多东西，那我就是想以我自己一个角度把它说出来。感觉怎么样？其他三个人都已经胜过一次了，现在气焰比较嚣张。我见过气焰更嚣张的人，孕妇，孩子的父亲。哦，在手术室外面喊我要当爸爸了，但是那孩子是我第一下抱的，所以他赢一场又怎么样呢？李勇老师，你要攻谁的擂？程延伟。第四回合，尹凤龙对阵程延伟。你这个白大褂，我们过去把它叫做白衣天使，所以尹凤龙用你的职业告诉我们一个情怀。2014年2月17日，齐齐哈尔一名医生被殴打致死。2014年2月25日，南京夫妇殴打护士。2014年3月11日，成都发生袭击事件，院方5人受伤。我不明白这个世界是怎么了，也不知道医患关系是怎么了。我在急诊室工作的时候，有一天我们竭尽全力的去抢救一个患者，但是回天乏术。当我去安慰家属的时候，家属听到这个消息，愤怒的就给了我一个耳光。我什么话都没有说。有的时候承受这些也是我们的工作。我的一个护士长，有的时候他一天要面对200多个病人，光打针就要打170多次，平均每3分钟就要给患者打一针。有段时间医院加班太忙了，他没有时间回家，以至于他的儿子打电话问他，妈妈，你是不是不要我和爸爸了？我看着他眼含热泪挂了电话，又跑向另一台手术。这台手术他一站又是4个小时。但是我想告诉你们的是，我们医护人员不管出于什么目的，都不希望一个患者离开我们。无论我们见过多少生死，每一个生命在我们身边流走的时候，我们和你一样会伤心，和你一样会痛苦。但和你们不一样的是，我们的伤心痛苦和那份无奈内疚是没有办法向你们表露的，因为我们是医生，是护士。我可能永远成为不了一个合格的护士，因为有的患者看到我的长相不太利于他的康复。但是我们只要一进医院的大门，穿上我这身白大褂，我就会非常认真地去对待每一个患者。到现在我都记得，我第一天正式穿上这身白大褂，我的院长跟我说，年轻人，我不期望你们会在这一行里做多久，但我只期望当有一天你们脱下白大褂的时候，你们可以说我对得起这件白大褂。这些就是我们的工作，也是我们的责任。最后祝大家永远健康，谢谢。凤龙，你想过转行吗？有一天。因为我当初的梦想就是想干护士，我在一直做着，虽然有那么多的不顺心不理解，但这就是我的职业，我希望继续做下去。我希望有一天我不会再是因为一个是男，我是男护士被人家笑，我被人家误解，我就会一直做下去。你今天被你的导师给害了。没有，我不觉得。你为什么要挑拨离间呢，乐老师？乐老师很可能是欲扬先抑。可以等我把我的观点发表完了以后你再说吗？啊，好的，不好意思乐老师。我为什么说你的导师害了你啊？你导师一开始给套的帽子套得太大了，
他说你会有一个无比宏大的这样的一个情怀。那么我本来以为你今天的演讲，你会站在一个医护人员的角度来探讨为什么医患关系这么紧张，以及如何解决这个问题。但实际上你今天演讲的主题是一个医务人员的内心的独白，明白吗？这是两个性质，所以这个是演讲的一个技巧。一上来先预定一个主题，这样大家就有一个期待，不能期待值过高。我不觉得我对你一开始的这个帽子扣得有点高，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大的情怀，这是我们当下社会最先在热议的一个问题。我觉得尽可能医务人员和我们普通老百姓去增加了解，增进了解，那我们就缺少了很多的陌生感，缺少了陌生感，可能很多事情的进展会相对顺利一些。这种相互理解，我个人觉得它是一种情怀，是一名在一线工作的男护士的情怀。谢谢您了。好，那我们谢谢、那你先休息吧。好，休息一会儿。对，我们掌声请出泪。下面我们来请出你的挑战者尹凤龙。接下来是两位观战导师要行使他们投票权利的时候，额外的8%的支持率投给尹凤龙还是投给程延伟呢？这一票的确要投出去不那么容易，但是我已经做出了我的选择，我要把这一票投给尹凤龙。恭喜你，凤龙！凤龙，8%的支持率。陈建斌老师，您的决定是？他的这篇演讲啊，里头透着一股子那个天真的那个味道，特别质朴的那个味道，所以呢，我要把这票。情况，下面的难题要交给现场观众，请投票。尹凤龙能否挑战成功呢？我们一起来看大屏幕。我说实话，确实没有出来，所以说这回我倒是没有成功喜悦。万一我要是遇到一个比我技高一筹的话，他肯定会魔高一丈。李勇老师是把那个复活钱用在你的身上？这个是李勇老师决定的，不是用不用，他就别着这道金牌上来的。那你也有可能不给他用，留给林一杰用的。林一杰，我相信他。好的。不会他走到那儿你又说停下收回第二次搞死收回成命那是要命的事儿恭喜你凤龙复活成功